啥声啊？这是大铲车过来了啊！这么大动静呢，没看到车呀？哎呀妈，那不大傻汉吗？这啥葫芦啊？睡起眼了？汉呐，汉！大傻汉，咋的啦，二哥？你睡觉能不能别打呼噜？我寻大铲车过来要给我铲走呢。二哥，你听差了，我睡觉从来都不打呼噜。